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华严海会佛菩萨，南无华严海会佛菩萨，南无华严海会佛菩萨。开经偈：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大方广佛华严经，唐于田国三藏沙门持叉难陀译。大方广佛华严经卷第四，世主妙严品第一之四。复次，普光焰藏主火神得悉除一切世间暗解脱门，普吉光床主火神得能悉一切众生诸惑漂流热恼苦解脱门，大光遍照主火神得无动福利大悲藏解脱门，众妙宫殿主火神得观如来神通力实现无边际解脱门，无尽光寂主火神得光明照耀无边虚空界解脱门，种种焰炎主火神得种种服装炎寂净光解脱门，十方宫殿如须弥山主火神得能灭一切世间诸趣炽然苦解脱门，微光自在主火神得自在开悟一切世间解脱门，光照十方主火神得永破一切愚痴执着见解脱门，雷音电光主火神得成就一切愿力大阵吼解脱门。尔时，普光焰藏主火神成佛威力，普观一切主火神众而说颂言：汝观如来精进力广大义劫不思议，为利众生现世间所有暗障皆令灭，众生愚痴起诸见烦恼如流及火燃，导师方便悉灭除，普及光床于此物，福德如空无有尽，求其边际不可得，此佛大悲无动力，光照误入心生喜。我观如来之所行精于劫海无边际，如是是现神通力众妙功神所了之，一劫修成不可思，求其边际莫能知，言法实相令欢喜，无尽光神所观见，十方所有广大众一切现前瞻仰佛，寂静光明照世间，此妙焰神所能了，蒙尼出现诸世间，坐于一切宫殿中，普与无边广大法，此十方神之境界，诸佛智慧最甚深，于法自在现世间，能悉阐明真实理，微光悟此心心庆，诸见愚痴为暗盖，众生迷惑常流转，佛未开阐妙法门，光照方神能悟入，愿门广大不思议，力度修治以清净，如系愿心皆出现，此阵因神之所了。复次，普星云床主水神得平等利益一切众生慈解脱门，海潮云音主水神得无边法庄严解脱门，妙色轮寂主水神得观所应化方便普摄解脱门，善巧悬浮主水神得普眼诸佛甚深境界解脱门，离垢香积主水神得普现清净大光明解脱门，浮桥光阴主水神得清净法界无相无性解脱门，知足自在主水神得无尽大悲海解脱门，净喜善阴主水神得于菩萨众会道场中为大欢喜藏解脱门，普现微光主水神得以无碍广大福德力普出现解脱门，吼声遍海主水神得观察一切众生发起如虚空调伏方便解脱门。尔时，普星云床主水神成佛威力，普观一切主水神众而说颂言：清净慈门刹尘数，共生如来一妙相，一一诸相莫不染，是故见者无厌足。世尊往昔修行时，普益一切如来所种种修治无懈倦，如是方便云音入佛于一切十方中，既然不动无来去，应化众生悉令见，此是寂轮之所知，如来境界无边量，一切众生不能了，妙音演说遍十方，此善玄神所行处，世尊光明无有尽，充遍法界不思议，说法教化度众生，此静香神所观见，如来清净等虚空无相无形遍十方，而令众会迷不见，此浮光神善观察，佛悉修习大悲门，其心广遍等众生，是故如云现于世，此解脱门之足了，十方所有诸国度悉见如来坐于座，朗然开悟大菩提，如是喜音之所入，如来所行无挂碍，遍往十方一切刹，处处示现大神通，普现微光以能悟，修习无边方便行等众生戒息充满，神通妙用弥暂停，吼声遍海思能入。复次，出现宝光主海神得一等心师一切众生福德海众宝庄严身解脱门，不可坏金刚床主海神得巧方便守护一切众生善根解脱门，不杂尘垢主海神得能结一切众生烦恼海解脱门，恒住波浪主海神得令一切众生离恶道解脱门，吉祥宝月主海神得普灭大痴暗解脱门，妙华龙寂主海神得灭一切诸趣苦与安乐解脱门，普持光位主海神得净治一切众生诸见愚痴性解脱门，宝焰华光主海神得出生一切宝种性菩提心解脱门，
金刚妙计主海神得不动心功德海谢脱门，海潮雷音主海神得普入法界三昧门谢脱门。尔时出现宝光主海神成佛威力，普观一切主海神众而说颂言：不可思议大劫海，供养一切诸如来，普以功德施群生，是故端言罪无比。一切世间皆出现，众生根欲迷不知，普为宏宣大法海，此是坚闯所心悟。一切世间众导师，法云大雨不可测，消劫无穷诸苦海，此离垢沉入法门。一切众生烦恼缚，流转诸去受众苦，为其开示如来境，普水功神入此门。佛于难思劫海中，修行诸行无有尽，永劫众生痴惑网，宝月于此能明路。佛见众生常恐怖，流转生死大海中，是彼如来无上道，龙记悟解生心悦。诸佛境界不思议，法界虚空平等相，能净众生痴惑网，如是持为能宣说。佛眼清净不思议，一切境界悉该览，普是众生诸妙道，此是华光心所悟。魔君广大无央数，一刹那中悉摧灭，心无轻动难测量，金刚妙计之方便。普于十方眼妙音，其音法界迷不周，此是如来三昧境，海潮音神所行处。复次，普发训流主河神得普与无边法语谢脱门，普结权见主河神得普现一切众生前令永离烦恼谢脱门，离尘净眼主河神得以大悲方便普敌一切众生诸惑尘垢谢脱门，十方变猴主河神得横出饶益众生因谢脱门，普救护众生主河神得于一切寒食中横起无恼害慈谢脱门，无热净光主河神得普是一切清凉善根谢脱门，普生欢喜主河神得修行具足施令一切众生永离牵着谢脱门，广德圣床主河神得作一切欢喜福田谢脱门，光照普世主河神得能令一切众生杂然者清净，嗔毒者欢喜谢脱门，海德光明主河神得能令一切众生入谢脱海，恒受具足乐谢脱门。尔时普发训流主河神成佛威力，普观一切主河神众而说颂言：如来往昔为众生修治法海无边行，譬如佩泽青岩属，普灭众生烦恼热，佛悉南宣无量劫，以愿光明净世间，诸根熟者令悟道，此普结神心所悟。大悲方便等众生悉现其前常化佑，普使净智烦恼垢净眼见此身欢悦，佛眼妙音普使闻，众生爱乐心欢喜，悉使涤除无量苦，此便吼神之谢脱。佛悉修习菩提行，为利众生无量劫，使故光明遍世间，护神意念生欢喜。佛悉修行为众生，种种方便令成熟，普净福海除众苦，无热见此心心境。师门广大无穷尽，一切众生贤利益，能令见者无牵着，此普喜神之所悟。佛悉修行时方便，成就无边功德海，能令见者迷不心，此圣床神心悟愿。众生有垢贤净智，一切怨害等生慈，故得光照满虚空，普是何神见欢喜。佛是福田功德海，能令一切离诸恶，乃至成就大菩提，此海光神之谢脱。复次，柔软圣位主驾神得与一切众生法资位令成就佛身谢脱门，实华净光主驾神得能令一切众生受广大喜乐谢脱门，色力永见主驾神得以一切圆满法门净诸境界谢脱门，增益精气主驾神得见佛大悲无量神通变化力谢脱门，普生根国主驾神得普现佛福田令下种无失坏谢脱门，妙言环记主驾神得普发众生净性华谢脱门，润泽净华主驾神得大慈悯济诸众生并增长福德海谢脱门，成就妙香主驾神得广开示一切行法谢脱门，见者爱乐主驾神得能令法界一切众生舍离懈怠忧恼等诸恶普清净谢脱门，离垢光明主驾神得观察一切众生善根随应说法，令众会欢喜满足谢脱门。尔时柔软圣位主驾神成佛威力，普观一切主驾神众而说颂言：如来无上功德海，普现明灯照世间，一切众生贤救护，悉与安乐无疑者。世尊功德无有边，众生闻者不唐喧，悉使离苦常欢喜，此是实华之所入。善事诸力皆圆满，功德庄严现世间，一切众生悉调伏，此法永力能明证。佛悉修治大悲海，其心念念等世间，是故神通无有边，增益精气能观见。佛遍世间常现前，一切方便无空过，悉净众生诸惑恼，此普生神之谢脱。佛是世间大智海，放净光明无不变，广大信解析从生，如是言记能明路。如来观世起慈心，为利众生而出现，是彼田一最圣道，此净华神之谢脱。善事所修清净行，菩提树下具宣说，如是教化满十方，此妙香神能听受。
佛于一切诸世间悉使离忧生大喜，所有根欲皆致敬，可爱乐神思误入，如来出现于世间，普观众生心所乐，种种方便而成熟，此净光神解脱门。复次，吉祥主要神得普观一切众生心而勤摄取解脱门，旃檀林主要神得以光明摄取众生彼见者无空过解脱门，离尘光明主要神得能以净方便灭一切众生烦恼解脱门，明称普文主要神得能以大明称增长无边善根海解脱门，毛孔现光主要神得大悲床速缚一切病境界解脱门，破案清净主要神得疗治一切盲明众生令智眼清净解脱门，普发吼声主要神得能演佛音说诸法差别异解脱门，蔽日光床主要神得能做一切众生善知识令见者贤生善根解脱门，明见十方主要神得清净大悲藏能以方便令生信解解脱门，普发微光主要神得方便令念佛灭一切众生病解脱门。尔时吉祥主要神成佛威力，普观一切主要神众而说颂言，如来智慧不思议，悉知一切众生心能以种种方便力灭彼群迷无量苦，大雄善巧难测量，凡有所作无空过，必使众生诸苦灭，旃檀林神能悟此，如观诸佛法如是，往昔勤修无量劫而于诸有无所着，此离尘光所入门，佛百千劫难可遇，若有得见即闻名，必令获益无空过，此普称神之所了，如来一一毛孔中悉放光明灭众患，世间烦恼皆令尽，此现光神所入门，一切众生痴所盲，或业众苦无量别，佛悉捐除开智照，如是破案能观见，如来一音无限量，能开一切法门海，众生听者悉了之，此时大音之解脱，如观佛智难思议，普现诸去救群生，能令见者皆从化，此地日床深悟了，如来大悲方便海，为立世间而出现，广开正道师众生，此见方神能了达，如来普放大光明，一切十方无不照，令随念佛生功德，此发微光解脱门。复次，不华如云主林神得广大无边智海藏解脱门，卓干疏光主林神得广大修智普清净解脱门，生涯发耀主林神得增长种种净信涯解脱门，吉祥敬业主林神得一切清净功德庄严具解脱门，垂不厌藏主林神得普门清净慧恒周兰法界解脱门，妙庄严光主林神得普知一切众生行海而心不法云解脱门，可疑雷声主林神得忍受一切不可疑声眼清净音解脱门，香光普遍主林神得十方普现悉所修至广大恒境界解脱门，妙光迥耀主林神得以一切功德法饶益世间解脱门，华果光为主林神得能令一切见佛初心常净念不计庄严功德藏解脱门。尔时不华如云主林神成佛威力，普观一切主林神众而说颂言，佛悉修习菩提行，福德智慧悉成满，一切诸力皆具足，放大光明出世间，悲门无量等众生如来往悉普净智，是故于世能为义，此着干神之所了，若有众生一见佛，必使入于深信海，普是一切如来道，此妙牙神之解脱，一毛所及诸功德皆海宣扬不可尽，诸佛方便难思议，敬业能明此深意，我念如来于往昔供养刹尘无量佛，一一佛所至见明，此厌藏神之所了，一切众生诸行海，世尊一念悉了之，如是广大无碍智妙庄严神能悟入，恒眼如来寂妙音，普生无等大欢喜，随其解欲皆令悟，此是雷音所行法，如来视现大神通，十方国度皆周遍，佛悉修行悉令见，此普相光所入门，众生显必不修德，迷惑尘流生死中，未必阐明众之道，此妙光神之所见，佛为业障诸众生经于一劫时乃现，其余念念常令见，此为光神所观察。复次，宝峰开华主山神得入大寂定光明解脱门，华林妙寂主山神得修习慈善根成熟不可思议数众生解脱门，高床普照主山神得观察一切众生心所乐严净诸根解脱门，离尘宝寂主山神得无边劫海勤精进无厌怠解脱门，光照十方主山神得以无边功德光普觉悟解脱门，大力光明主山神得能自成熟复令众生舍离于迷行解脱门，微光普圣主山神得拔一切苦使无有余解脱门，微密光轮主山神得眼教法光明显示一切如来功德解脱门，普眼现见主山神得令一切众生乃至于梦中增长善根解脱门，金刚坚固眼主山神得出现无边大义海解脱门。尔时开华匝地主山神成佛威力，普观一切主山神众而说颂言，往修圣行无有边，今获神通亦无量，法门广辟如尘数，悉使众生深悟喜，
众相延伸遍世间，毛孔光明悉清净，大慈方便是一切，华林妙计悟此门。佛身普现无有边，十方世界皆充满，诸根严净见者喜，此法高传能悟入。历劫勤修无懈倦，不染世法如虚空，种种方便化群生，悟此法门名宝记。众生忙暗入显道，佛安明彼书光照，普使世间从睡觉，微光悟此心生喜。昔在诸有广修行，供养刹尘无数佛，令众生见发大愿，此地大力能明入，见诸众生流转苦，一切业障恒缠缚，以智慧光熄灭除，此普圣神之解脱。一一毛孔出妙音，随众生心赞诸佛，悉遍十方无量劫，此是光轮所入门。佛遍十方普现前，种种方便说妙法，广益众生诸行海，此现见神之所悟。法门如海无边量，亦因为说悉令解，一切劫中眼不穷，入此方便金刚目。复次，普得净华主地神，得以慈悲心念念普观一切众生解脱门。兼福庄严主地神，得普现一切众生福德力解脱门。妙华严树主地神，得普入诸法出生一切佛刹庄严解脱门。普散众宝主地神，得修习种种诸三昧，令众生除障垢解脱门。净目观时主地神，得令一切众生常游戏快乐解脱门。金色妙眼主地神，得示现一切清净身调伏众生解脱门。香毛发光主地神，得了知一切佛功德海大威力解脱门。寂音乐意主地神，得普摄持一切众生炎音海解脱门。妙华炫技主地神，得充满佛刹离垢性解脱门。金刚普持主地神，得一切佛法轮所摄持普出现解脱门。尔时普得净华主地神成佛威力，普观一切主地神众而说颂言：如来往昔念念中，大慈悲门不可说，如是修行无有已，故得坚牢不坏身。三世众生及菩萨，所有一切众福聚，悉现如来毛孔中，福言见以生欢喜。广大寂静三摩地，不生不灭无来去，严净国度是众生，此树华神之解脱。佛于往昔修诸行，为令众生消重障，普散众宝主地神，见此解脱生欢喜。如来境界无边际，念念普现于世间，静目观时主地神，见佛所行心庆悦，妙音无限不思议，普为众生灭烦恼，金色眼神能了悟，见佛无边胜功德。一切色形皆化现，十方法界悉充满，香毛发光常见佛，如是普化诸众生，妙音普遍于十方，无量劫中为众说，乐意地神心了达，从佛得闻身净喜，佛毛孔出香艳云，随众生心遍世间，一切见者皆成熟，此是华玄所观处，坚固难坏如金刚，不可轻动于须弥，佛身如是出世间，普持得见生欢喜。复次，宝峰光耀主成神，得方便利益众生解脱门。妙严宫殿主成神，得知众生根教化成熟解脱门。清净喜宝主成神，得常欢喜令一切众生受诸福德解脱门。离忧清净主成神，得救诸部位大悲藏解脱门。华灯焰严主成神，得普明了大智慧解脱门。焰床明现主成神，得普方便示现解脱门。圣福微光主成神，得普观察一切众生，令修广大福德海解脱门。净光明身主成神，得开悟一切愚暗众生解脱门。香床庄严主成神，得观如来自在力普遍世间调伏众生解脱门。宝峰光目主成神，得能以大光明破一切众生障碍山解脱门。尔时宝峰光耀主成神成佛威力，普观一切主成神众而说颂言：导师如是不思议，光明遍照于十方，众生现前悉见佛，教化成熟无央数，诸众生根各差别，佛悉了知无有余，妙严宫殿主成神，入此法门心庆悦。如来无量劫修行，护持往昔诸佛法，亦常成奉生欢喜，妙宝成神悟此门。如来悉已能除遣一切众生诸恐怖，而恒于彼起慈悲，此离忧神心悟喜。佛智广大无有边，譬如虚空不可量，华目成神思悟悦，能学如来之妙慧。如来色相等众生，随其要欲皆令见，焰床明现心能悟，习此方便生欢喜。如来往修众福海，清净广大无边际，福德传光于此门，观察了悟心心庆，众生愚迷诸有中，如是生盲足无睹，佛为利益心于世，清净光神入此门。如来自在无有边，如云普遍于世间，乃至现梦令调伏，此是香床所关键，众生痴暗如盲谷，种种障盖所缠缚，佛光照彻普令开，如是宝峰之所入。复次，净庄严床道场神，得出现供养佛广大庄严具士愿力解脱门。须弥宝光道场神，得现一切众生前成就广大菩提恒解脱门。雷音床向道场神，得随一切众生心所乐，令见佛于梦中未说法解脱门。
与华妙眼道场神得能与一切难舍众宝庄严具谢脱门，清净愿行道场神得能现妙庄严道场广化众生令成熟谢脱门，华音垂寂道场神得随根说法令生正念谢脱门，与宝庄严道场神得能以辩才普与无边欢喜法谢脱门，勇猛相眼道场神得广称赞诸佛功德谢脱门，金刚彩云道场神得示现无边色相树庄严道场谢脱门，莲华光明道场神得菩提树下寂然不动而充遍十方谢脱门，妙光照耀道场神得显示如来种种力谢脱门。尔时净庄严床道场神成佛威力普观一切道场神众而说颂言，我念如来往昔时于无量劫所修行，诸佛初心贤供养，故获如空大功德。佛悉修行无尽师无量刹土微尘等须弥光照菩提神，意念善事心心净，如来色相无有穷，变化周流一切刹，乃至梦中常示现，雷床见此生欢喜，悉行舍行无量劫，能舍难舍眼如海，如是舍行为众生，此妙眼神能悟悦无边色相宝焰云，现菩提场遍世间，宴行清净道场神，见佛自在生欢喜，众生行海无有边，佛普迷轮于法语，随其根解除疑惑，华英悟此心欢喜，无量法门差别异，辩才大海皆能入，于宝言具道场神，于心念念恒如是，于不可说一切度，尽是言辞称赞佛，故获名誉大功德，此勇眼神能意念，种种色相无边数，普现菩提树王下，金刚彩云悟此门，横观道树生欢喜，十方边际不可得，佛作道场之亦然，莲华不光净信心，入此谢脱身生喜，道场一切出妙音，赞佛难思清净力，即已成就诸因行，此妙光神能听受。复次宝印手足行神得普与众宝身广大欢喜谢脱门，莲华光足行神得实现佛身作一切光色莲华作令见者欢喜谢脱门，最胜华际足行神得一一心念中建立一切如来众会道场谢脱门，摄诸善见足行神得举足发布悉条幅无边众生谢脱门，妙宝心床足行神得念念中化现种种莲华网光明普与众宝出妙音声谢脱门，乐兔妙音足行神得出生无边欢喜海谢脱门，旃檀树光足行神得以香风普觉一切道场众会谢脱门，莲华光明足行神得一切毛孔放光明眼微妙法音谢脱门，微妙光明足行神得其身变出种种光明王普照耀谢脱门，积极妙华足行神得开悟一切众生令生善根海谢脱门。尔时宝印手足行神成佛神力普观一切足行神众而说颂言，佛悉修行无量劫供养一切诸如来，心恒庆悦不疲厌，喜闻身大犹如海，念念神通不可量，化现莲华种种香，佛坐其上普游网，红色光神皆睹见，诸佛如来法如是，广大众会遍十方，普现神通不可议，最胜华神悉明主，十方国度一切处，于中举足若下足，悉能成就诸群生，此善见神心悟喜，如众生数普现身，此一一身充法界，悉放净光与众宝，如是谢脱心床入，如来境界无边际，普于法语皆充满，众会睹佛生欢喜，此妙音声之所见，佛音声量等虚空，一切音声悉在中，调伏众生迷不变，如是旃檀能听受，一切毛孔出化音，阐扬三世诸佛名，闻此音者皆欢喜，莲华光神如是见，佛身变现不思议，步步色相犹如海，随众生心悉令见，此妙光明之所得，十方普现大神通，一切众生悉开悟，众妙华神于此法，见以心生大欢喜。复次净喜境界身众神得一佛往昔时愿海谢脱门，光照十方身众神得光明普照无边世界谢脱门，海音调伏身众神得大音普觉一切众生令欢喜调伏谢脱门，净华严寂身众神得身如虚空周遍住谢脱门，无量威仪身众神得是一切众生诸佛境界谢脱门，最胜光严身众神得令一切激发众生色力满足谢脱门，净光香云身众神得除一切众生烦恼垢谢脱门，守护摄持身众神得转一切众生愚痴魔业谢脱门，普现摄化身众神得普于一切事主宫殿中显示庄严相谢脱门，不动光明身众神得普摄一切众生皆令生清净善根谢脱门。尔时净喜境界身众神成佛威力普观一切身众神众而说颂言，我亦须弥尘劫前有佛妙光出兴事，世尊于彼如来所发心供养一切佛，如来身放大光明，其光法界迷不充，众生欲者心调伏，此照方神之所见，如来生震十方国，一切言音悉圆满，普觉群生无有余，调伏闻此心欢庆，佛身清净恒寂灭，
普现众色无诸相，如是遍住于世间，此净华神之所入。导师如是不思议，随众生心息令见，或坐或行或食住，无量威仪所悟门。佛百千劫难逢遇，初心利益能自在，令是悉离贫穷苦，最甚光严入私处。如来一一尺相见，普放香灯光焰云，灭除一切众生惑，离垢云神如是见。众生染惑为重障，随逐魔境长流转，如来开示解脱道，守护执持能悟入。我观如来自在力，光布法界悉充满，楚王宫殿化众生，此普现神之境界。众生迷惘惧众苦，佛在其中常救护，皆令灭惑生喜心，不动光神所观见。复次，妙色那罗延直金刚神，得见如来是现无边色相身解脱门。日轮素即床直金刚神，得佛身一一毛如日轮现种种光明云解脱门。须弥华光直金刚神，得化现无量身大神变解脱门。清净云音直金刚神，得无边随类音解脱门。妙臂天主直金刚神，得现为一切世间主开悟众生解脱门。可爱乐光明直金刚神，得普开示一切佛法差别门娴静无疑解脱门。大树雷音直金刚神，得以可爱乐庄严具摄一切树神解脱门。狮子王光明直金刚神，得如来广大福庄严具皆具足明了解脱门。密焰吉祥目直金刚神，得普观察险恶众生心位现为延伸解脱门。莲华摩尼记直金刚神，得普与一切菩萨庄严具摩尼记解脱门。尔时妙色那罗延直金刚神成佛威力，普观一切直金刚神众而说颂言：汝因观法王，法王法如是，色相无有边，普现于世间。佛身一一毛，光往不思议，譬如净日轮，普照十方国。如来神通力，法界悉周遍，一切众生前视现无尽身。如来说法音，十方莫不闻，随诸众生类悉令心满足。众见牟尼尊，处世宫殿中，普为诸群生阐扬于大法。法海悬浮处，一切差别异，种种方便门演说无穷尽。无边大方便，普应十方国，遇佛净光明，悉见如来身，供养于诸佛，一刹微尘数，功德如虚空，一切所瞻仰。神通力平等，一切刹皆现，安坐妙道场，普现众生前。焰云普照是种种光圆满，法界无不及，是佛所行处。南无本师释迦摩尼佛，南无本师释迦摩尼佛，南无本师释迦摩尼佛。南无华严海会佛菩萨，南无华严海会佛菩萨，南无华严海会佛菩萨。回向记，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